大家好，我是小林，点赞订阅小林财经呢，每天给大家带来最新鲜火爆好玩的中国经济的坏消息啊，种种迹象表明中国面临一波大萧条啊，这一波是史诗级的，人类历史上从来没有见过的一波大萧条啊。我们也可以看到啊，那中国共产党啊是蛮心的啊，任何所以低估或者说是轻视这一波大萧条的规模的人啊，都是要吃亏的。这中国共产党你看他为什么拱出一个席包子呢？啊，这个时候的你说就因为习包子个人想当皇帝吗？他肯定有底层逻辑，底层逻辑就是保住中国共产党的江山呢、啊。他也知道了，那这个随着这个人口，他从来没有过这种减量啊，十几亿人啊，你就是十亿人，按照普丁丁说的，每年少个一千几百万啊。现在最新的医保数据已经出来了。这种巨大的减量，每年减掉一个国家呀，很多国家一个国家都没有一千多万呀。这种规模的衰退呀，它会引起很剧烈、很不可预料的一个的风高浪急、疯狂宇宙啊，细胞指数就疯啊，这大风大浪就要来了啊，所以就必须我们要牢牢抓住权力，我这个坦克也好，我们这 AK-47 也好，我们把权力管住啊，管他那么多。而正因为中国共产党采取这种极端的这种独裁来到保政权的这种思路，那很明显的啊，全票通过，为什么全票通过呢？对吧？那就要他知道，他就不装了，他就搞个采取这种极端的手段，保经济的，恰恰让经济衰退的更加快。哎，所以很恐怖啊！今天我们看到第一个啊，那不得了了啊！这个医保局啊，发布了2020年医疗保障事业发展统计快报啊，显示截至2020年底。基本医疗保险参保人数啊，多少人？13亿啊，4570万人，啥概念呢？比去年同期一下子就减少了多少？1727万呐！你看，一下子就1700多万就没了。同比减少的那不多，比例不多的1000多万人的减量啊！我说了。所以在这里面他给出的解释啊，是这个职工基本参保的人数中啊，退休工人啊，有人退出来了啊，每年有个1000万退休，那这跑不掉，那你还有700万人呢，除非你中国就今年就嗝屁的这1700多万人啊，对不对啊？那个对他给出来的数据不是嗝屁的1700多万人吗？他的所谓今年啊，这个退出历史舞台的啊，有个1000万人，那还有700万呢，这700万怎么回事呢？他给出一个解释，就这个趋势啊，老龄化呀，劳动力减少啊，这市场就猜测就是跟这个医保待遇的下降有关系，你一下降就总有人选择退保，我就不给，我就躺平，我没钱啊。所以这个中国共产党他现在不是说这个怕你们造反呢、啊、或者怎么样，为什么到今天为止这延迟退休愣是推不出来呢？那就其中一个原因，他怕人退保。你说他造反，那我这坦克呗、啊、中国共产党就不是没搞过坦克是不是啊？那个对，但是你说躺平这比较难办，躺平比较难办啊，除非就强迫劳动啊，拿这个军队管理啊。所以说我感觉中国共产党迟早要走出这一步，因为你这个待遇实在下降，工资也跌，他妈到时候到处躺平也是个麻烦。但是解决躺平比解决造反要难，因为造反你就压下去就好了啊。但是他们消极
这每个人的思维啊，还有我也不愿意投资了，也不愿意生孩子，这种其实是集体无意识的一种大萧条。那大萧条的也是一种，就互为因果嘛，也是萧条，所以躺平，也是躺平，所以更加是消极了啊。所以说这里面，这也有这个原因啊。这个那就是。我们就看到有人退保了啊！这个中共共产党现在很烦这个问题啊！这个迟早啊，就必须得是军管啊！必须为什么要军管？就军管就强迫劳动，你不强迫劳动，个个躺平，个个山河大神，那还得了啊？对不对啊？山河大神可能是，那个压垮中国共产党的一根稻草呢啊！所以不是开玩笑的啊！这个不是，那里面看到。确实，这个3万多亿啊，3万多亿的这个医保基金的，这个结存呐，这个人账户越来越少了。改革之后，个人都几乎都没有啦，啊，都所谓统筹，不知道统筹到屁股里面去了。那今天又看到另外一则新闻，叫什么？3月15号啊，还有这个说什么呢？微博上的热搜，啥热搜？为什么国内喝星巴克的人越来越少了？嘿，这一说起来，星巴克喝得起嘛？现在是吧？啊，就这个里面它有数据啊。星巴克是个上市公司，好在啊，就在3月3号啊，青岛首家星巴克阳光店是关门了，倒闭了，干不下去。啊，这家店从2005年开业到今年5月份，满了18年，干了18年啊！中国改革开放就完了啊！这个习包包刚上台的时候，好像是跟川普还是跟奥巴马嘛，忘了啊！当时就在那什么故宫，还是在哪里星巴克说，哎，我好喜欢喝咖啡啊！当时还是跟这个西方还是藕断丝连吧啊，现在就不装了啊，因为实在形势太差了啊，他采取独裁嘛啊，疫情期间啊，你看这个星巴克同店呐，中国呀，就说中国销售下降多少，29%，一下子1/3没有了，同店交易量下降28%。客单价也在下降1%啊！财务报表显示，截至2023年1月1号啊，3个月之内啊，星巴克中国市场营收只有6.217亿美元，同比下跌31%。之前的那星巴克，我们那在中国还要再开几千的店啊，现在吃亏了嘛？啊，任何与狼共舞，最后都是吃不了兜着。2月3号，你看星巴克啊，2023年财年第一季度业绩报告啊发布，里面全球啊它是增长的，做得蛮好，所以星巴克的经营能力大家不要质疑，不要说哎呀这个去星巴克就装逼，现在大家不装逼了，能有能力装谁都想装，你问我想不想装啊？那你我有钱，我想装啊，是吧？我都不，我也想去那阳光沙滩，是吧？那个这个午后一杯，是吧？那个有条件装谁都想装啊，这个小资啊，那享受谁不想啊，谁不会啊，对不对？但是你看星巴克是这样啊。它全球是增长的，全球它录得这净收入87亿美元，所以中国其实6个亿占星巴克10%不到。别看中国那么闹得欢啊，这个其实不咋的。你看它6个亿，比星巴克总共87个亿，所以它占全球比例并不大啊，没有想象那么大啊，同比还是增长了。星巴克你看增长8%啊。客单价在全球能够增长7%，就唯独中国衰退，唯独中国衰退，今年新增门店459家，是全球啊，全球中国不行啦，中国这市场它都玩不转呐，这里面主要，所以我们就分析了，主要还是中国这个大萧条啊，里面之前说的是疫情这。那现在疫情结束了，怎么还不行呢？
到3月份了，现在你说你放宽心点啊，对吧？这个回暖号称天天做新闻啊，这个央视天天说回暖回暖，回了3个月都没回哦，现在汽车市场还要崩溃了吧？这不就妥妥的就是你中国这种底层问题呢？所以他可能是也是投石问路，也是摸着石头过河，12月把这个清零放宽了一下，然后想尝试一下能不能启动这个经济，然后他发现，所以然后他发现这个经济确实启动不了，确实启动不了，才有了这次的两会。所以现在看来，党内他还是有一定的探讨的，不是说那么习包子一些小学生全部在指挥。你看他为什么选择12月啊？现在看来，他回头看，他可能还有一个考虑，就先在两会之前投石问路，看看你这经济能不能启动起来。哎呀，你看一把，那位阳性你就去上班，去试一下呗。他就下棋一样，你们下棋一样的看这个社会，看你们都不是人。啊，中国共产党领导，那么看你们就下棋，棋子嘛，是吧？这个上班去，然后不搞战狼了啊，把这赵立坚踩这调一下啊，看看这国际这个社会的反应。然后他发现了，中国共产党发现了，哎呦，这个把赵立坚换下去也不行啊，这个搞个相对那样子漂亮点的啊，搞个毛宁啊，这个形象好一点的。上去好，发现也不行的毛，但毛宁也是现在大家也不喜欢啊，也是觉得你这个，也不是说你长得丑啊，当然那个这我常相信都挑过了啊，这个形象是可以的，但是你还是摆出这是这个这种架势，大家不喜欢啊，不喜欢啊，然后发现西方也不松口，想重新想。勾引一下啊，但是自己又下不了，拉不下那个脸啊，所以就是这样啊，这个就发现跟西方也勾兑不起来，然后这经济好像也动不了，哎呀，算了，所以两会我们干脆加速。那这个人选是早定，那这里面可能有部门有细条嘛，习包子跟李强是早定的啊，但其他可能是有调整的嘛，那现在发现这样，我所以就一股脑门就全加速呗，搞不了了啊！所以已经事实证明搞不了，这共产党自己也知道了，就是有的小粉红五毛他不知道，你就看到这个星巴克啊，所以啊，不要批判星巴克啊，这个他能让你们觉得坐在那里开个电脑啊牛逼啊，然后你们愿意付费就得了。啊，我不要这份，就是一种想法，哎，这个什么什么无印良品也是装逼啊，这个星巴克也装逼，这就消费升级，你把所有消费升级都当做装逼，那其实这是一种就是，这不叫做思考啊，这也不叫做分析啊，所以就是他能够打造他的企业形象，让你们因装逼而付费也好吧，啊，也就证明他的成功吧。什么叫企业形象嘛？就开个奔驰，你也多，这不就开个奔驰也装逼，比亚迪也可以开吧？啊，对吧？那么开个宝马也这个，那就没得说了。人家能够让他的产品得到市场的认可，那就是本事啊。那现在主要问题，说一千道一万，还是中国消费不起啊。所以看这个问题先，不。甭急批判呀，星巴克啊！虽然我也不咋喝，我也不咋喝啊，因为我不咋喝咖啡，我喝了咖啡睡不着，先不说咖啡了啊，再看网友爆料啊，网友爆料不得了了，哎呀，现在中国萧条到什么程度啊？这个深圳茂业和平商厦无锡有限公司啊，贴出了这样一个公告函啊。关于这个大厦啊，叫做长江一号啊，这个大厦里面这个电费啊，预缴费的问题啊，预缴费的问题，就说现在要停电了啊，为什么停电呢？哎，因为这个融创物业，就是这个商业大厦啊，
可能当初是世贸啊，还是跟融创合建的吧，反正叫贸业啊，又是什么融创的啊，融创物业收了业主的电费，因为它里面可能是分表啊，还是怎么回事，就没有一户一表啊。当时这个有很多历史原因啊，可能他房产证分不开啊，就或者说他没各种问题吧啊，就没拉成一户单户单表，很多商业它都要分表。因为商铺呢，它有时候我租几格啊，或者说就它有灵活调整，然后不同规划嘛，有时候又流行铺位小一点，有时候流行铺位大一点，变来变去的啊，所以这主要是商业部分。你看这个，一个是6号楼，一个8号楼啊，商铺部分还有公共部分啊，这些电费都出现欠费，也就什么意思？融创收了那些租户的电费，然后没交到供电局了，一下没交到供电局啊，反正在扯皮啊，对吧？没交上去，吃了这个电费。哎呀，我这心里面就想，所以还说保交楼，保交楼保电费才多少啊？所以真不能低估现在这个萧条到什么程度，也就是融创现在也很低调啊，连个电费都要摊呐，连个电费都要摊，你指望他建个房子有可能吗？是不是啊？啊，连那你老百姓那100多块医保金他都要跟你计较，你还指望那个中国共产党给你们那个康庄大道啊，这个好日子还在后面呢？他100多块都不给你的啊，你还指望他这个中国共产党给什么你啊？还这个，今天还看到一个这样，是厦门市啊，你看厦门市推出首批保障房，你看这个厦门市自己搞的保障房，自己搞的保障房啊，它价格不低呀，不低呀。他说是市场评估价的45%，你说低吗？不低，一半嘛，半价。但是评估价评高的，一拉一回可能是6折，可能是6折，是吧？6折，那现在市场上面二手房你能甩出去的都是7折，所以这个并没有多便宜。而且啊，他还有期房，你说你一个政府搞的，我就没听说过政府搞期房的，说真的。政府，你都不，你按理来讲都不差钱，你就搞现房嘛？他不搞现房，你看什么什么香港，什么什么什么公屋，哪里有期房的？搞期房，政府也要搞期房，证明什么？他都没钱，政府都没钱，有钱搞什么期房？你就建好现房，你就卖就行了，而且效率还特别低，应该。是吧？你按照，比如什么资本主义国家，像这种西方国家啊，它效率还特别低啊，跟那种市场上面的开发商是吧？它得慢慢建好了，但是它保证质量嘛，相对就政府搞的工程呢，那建好了之后慢悠悠的现房给你慢慢给你租，慢慢给你卖，对吧？哪里有搞期房的？没听说过，也就是厦门市政府也没钱了呗。所以到处都揭不开锅，这些揭不开锅的这个程度是远远超乎我们想象的啊！今天还看到一个很有意思的新闻啊，就是3月15号开始啊，到今年年末啊，到24年哦，不是明年年末啊，对吧？24年12月31号啊，2年时间啊，差不多是，怎么弄啊？内蒙古，十段高速路啊。的新能源汽车实施2折优惠通行，那你就看到，要打折了啊！想方设法打折了啊！就绿色出行啊，双碳双减，说是这么说，这是个你，毕竟你降价要有个借口啊，什么人才房，但是还是主要还是它这个证明高速路都没人走了，现在内蒙古。而且本来新能源汽车也是很多，也是不上路的。为什么呢？不上高速路，因为它走不远，
很多时候不走高速路啊，走下面的路，反正那这它充电嘛，它，就相对它可能走普通路，它感觉自己还比较划算，啊，所以你看到连高速路都没人走，现在的那忽悠电动车上高速路走，以前的这些电动车少上去嘛，它走不远嘛，啊，所以内蒙古那路还可能还特别直，特别长，是吧？所以就。哎呦，这个连高速路都要打折，你们没听说过？连高速路现在就没有需求，也就这个需求啊，是远远超出想象的低啊！再有一个就是，今天一个大型的上市公司啊，非常强大的啊，中国上海的上海家化啊，就做那个肥皂啊，什么洗衣啊、沐浴露什么的啊，收入减少7%啊。利润呢，同比下降27%，也是30%。你看医保也30%，你看这整个社会这种刚性需求的沐浴露什么的，那个肥皂对吧？上海家化嘛，家用化工嘛，是不是就也是不行了？他提到啊，经济情况啊，层出不穷啊，他这上市公司说的啊，二季度工厂物流基地停摆。然后2021年，他提到超级主播合作伙伴，是不是李佳琦还是什么啊？电商啊，销售缺失啊，就被停播了啊，就主播被停播啊，公司面临前所未有的挑战，前所未有的挑战，哎，所以从上到下都是前所未有的挑战呐，哎，大家看着办啊，所以今天。先说到这里啊，揉俩啊，这个估计好戏还在后头啊。先说到这里啊，觉得有点意思点赞，那就问一下，拜拜。